第三是多杰羌佛办公室第25号公告，学佛修行必须具有正知正见，否则自见偏邪就脱离依佛的行持而失掉修行的本质，自救佛弟子关心的一些问题。第三是多杰羌佛办公室公告如下。第一，在几千年的佛教史上，释迦牟尼佛经教中有说，弟子供养三宝或传法之师是种福田，亦是基本礼仪，是应该的。至于第三世多杰羌佛为什么不收供养，难道这是佛教的美德吗？今天明确告诉行人，不是，而是为了防止邪见之师借他的名义诈骗行人。因此第三世多杰羌佛为了保护行人们不受贪得之师所惑，才彻底放弃自己符合教法应该收的供养，这也是佛教中第一次出现的佛陀的行为，前无先例。第二，第三是多杰羌佛办公室不管理法音，也没有法音，从来没有以任何方式出售过法音，就是想出售也无法音出售，因为法音是国际佛教僧尼总会制作的。第三是多杰羌佛也没有卖过法本、书籍、佛像、法器、金刚神、金刚砂等任何物品，也没有发放任何加持物品，因为第三世多杰羌佛说，一切加持都在修行中得，脱离修行之人落入邪见，或任何加持物皆是邪物。第三，如果是合法出版的法本、书籍，只要有书号和合格的定价，这是买书的人应该要拿钱买的，不可以自私贪心白拿，因为任何出版社都要用钱购置一切成本花费，如人工印书、编辑、印刷，出版社承担不了把所有佛书义务送给大家，只要是出版社按照出版法规合法定价就应该付钱，想不拿钱买佛书是邪恶行为，此类人不但自私贪心，而且我慢不知供养恭敬佛书，故意者乃至不知羞耻。比如多杰羌佛第三世一书，出版社和印刷厂就是以底价卖给大家的，结果造成出版社和厂家很大的损失，难道作为佛教徒还想继续这样占出版社和印刷厂的利益吗？但是相反的，把佛书拿来以超过出版社定价的高价出售，也是贪心邪恶行为。第四，佛弟子学习佛陀，所以才有学佛一词，就如同基督徒学习耶稣，是教派本有的宗教伦理道德，是天经地义的。但是每个人的根性和业力不同，因缘各异，理解不一，学习的程度也不一样，因此每个人的行持也不相同。要鉴别一个佛弟子的行为是正是邪，唯一的方法就是以128条之见去逐条映照衡量，无论是什么活佛、法师、行者，学什么法，只要落入128条邪恶见和错误之见就有问题。第五，有些人说巴登洛德法王这次应考金刚幻体禅进行开顶时，结果看到了人群中和满虚空都是不同颜色、不同光度、不同形状，且闪光变幻出现消失、消失又出现的曼陀罗，问这是修什么法的威神力造成的佛土世界。我们办公室早已公告，自始至终都不参与圣德、非圣德的考试。第三是多杰羌佛在办公室的第23号公告已明说不参与圣德考试，今天已经是再三说明，第三是多杰羌佛没有参与圣德的考试，以后也不参与任何圣德的考试，你们要印证考试时虚空的镜像和起着根灯修金刚化顶禅开庭的结果。第三是多杰羌佛和办公室对此不了解实情，仅从录像带上看到了在虚空有大小各种颜色，如西藏唐卡曼陀罗的幻化体。至于为什么有这些现象，我们不在现场，不清楚是什么法造成的现象，而且对录像机的功能也不了解，因此不予作评。既然有七师实证在现场监考，应该看17个仁波切法师们的定论。第六，这一条是第三世多杰羌佛弘法行持的原则，非常重要，那就是无论什么修学都代替不了侠满殊胜海心髓、最胜菩提空行海心髓。什么叫修行？戒心经说真谛，
以及第三世多杰羌佛讲的法音，才是第三世多杰羌佛弘扬的佛法。大家行持好这几法，其他一切法都会获得。任何行持大法都代替不了上面所提到的四法的宗旨，脱离四法即会落入颠倒中。第三世多杰羌佛说，我没有在七识实证前考过试，没有特意功夫，考什么呢？我是惭愧者，但我却有一大法中的至高大法，无论什么特意大法的成就，都超越不了我行持四法的至高成就。十方诸佛要的是无私帮助他人，利益众生，带给他们各个悉皆常乐幸福，而不求回报。这就是我的行持宗旨，至高大法成就根本。第三世多杰羌佛办公室，2011年11月15日。